大哥，你这是干嘛呀？你的鱼竿都踩了呀？不踩来干嘛？我昨天晚上在这里打了一个大窝，在这里准备今天钓2条大条的来，钓了一个上午，才钓了2条小白条。不应该呀，大哥，这里面有很多大鱼的，我经常在这钓的。我知道有大鱼啊，我和家里都商量好了，钓2条小白条，我酒都买好了，准备钓条大鱼回去打火锅，都没办法交差了，现在。2个小白条。哎，大哥，要不我帮你钓呗？那我钓大鱼可是专业的，好厉害了。能不能我的？我都钓不到，钓了一个上午，钓2条小白条。大哥，来给你看一下我平时钓的大鱼，我经常帮别人带钓的，你看。是可以啊，够大啊。怎么样？能不能钓得到我？专业的大哥，换我身上了，你把心放到肚子里面去吧。我想钓一条大条的来回去打火锅。这多了不敢说，大哥，这1条还是手拿把掐的，你相信我一次，怎么样？可以啊，没问题啊，你能钓到不？肯定能。来，行，那我去拿装备。好，行，走。来，我们先开一份慈善综合套装，先把泡泡球倒里面，加入水，水比1比1。泡泡球吸好水之后，我们把伴侣加进来。OK， 上钓位。美女，来，大哥，这里全部都是大鱼来的啊，你不要给大鱼拖下去了，游泳圈拿住。行啊，没事，大哥，我经常钓大鱼的。是不？哎，没事，我放这就行了。也要注意。哎，好嘞，不要拖下去了。哎，大哥，等一下我上鱼的话，你帮我抄一下鱼啊。好，没问题。哎，好啊，兄弟们，这大哥人还怪好的，看我被大鱼拉下去，特意给我拿个救生圈。那钓大鱼咱可是专业的呀。既然是钓大鱼，那杆子我们就用一根7米2的火蓝刀锋，龙行天下，现煮搭配，直接上到12拖12，浮漂吃铅5克。来，我们甩个大鞭，抛下希望的第一杆，走你！咚，漂亮！来，杆子往回带，避免拔河切线。是上鱼来了！中鱼了！别拔河，回来！来，杆子立起来！哇，小心点哦，帮忙哦！大的，对，大的！来，帮一下我！哇，刚刚你看到没，大哥，差点拔河了！这鱼要是拔河，这鱼要是拔河，小心点哦！估计就会跑了。OK， 没事，大哥，我稳住了。好，我来抄鱼。可以了，来，不着急啊，还没把它遛翻，不着急，大哥。来，起来吧，宝贝儿。哇塞，大哥，你看到没有？看到一个大尾巴。看到了，好像是一尾大青鱼。青鱼。起来吧，宝贝儿。来，抽！来，大哥，你看这条鱼怎么样？可以，是不是就是你要的那种鱼？是啊，没错。我钓了1天都没钓到。1天都没钓到呀？是啊，钓了2条小鱼。哎呀，没事，厉害！我帮你钓，大哥。好，那我去给你放鱼护养着啊。好，走，兄弟们入户。好，来，第一尾大青鱼，入户！兄弟们，这才不到1个小时就钓了1条这么大的青鱼，看来这个大哥的窝料一点都没白打，已经发窝了。来，咱们继续看一下能不能给大哥钓一条更大的，继续甩个大鞭，来，走你！咚，漂亮！杆子往回拉，避免拔河切线。哎呦，是上鱼来了！哇，又来了！连上来！来帮我，大哥，来帮我，快，大哥！来，杆子立起来！哇，来，大哥来帮一下我！哇，来，又是一个大的。好 ，OK， 我控住了，大哥负责帮我抄鱼就行了。好嘞。兄弟们又搞一条大的，来看什么鱼？哇，又是青鱼哦！来，大哥看一下能不能直接抄它，趁它没反应过来，来抄！耶！来，大哥你看这条怎么样？可以啊，这条给你了。啊？给我啊？是啊。哎呀，我也吃不了那么多。哎，不用，大哥，一开始都说好的鱼全部都给你的嘛。而且这个鱼啊，它一来就是一群的，我估计后面就是打连杆的节奏啦。厉害。那行，大哥，我先给你放鱼护养着啊。好，走，兄弟们入户。来，入户，走你。兄弟们，这大哥人还怪好嘞，还要分我1条鱼。不过咱之前都说好了，今天只是帮大哥带钓，钓到的所有鱼都给他。来，咱们继续看一下窝子里面还有没有更大的鱼。走你！咚，
漂亮。来，杆子往回拉，避免拔河切线。是上鱼，来！哇，又中鱼了！对，又上鱼了，又上鱼了！来！哎呀，我看到大浪花了，又是一条大的。没事，大哥，这条我能稳得住了。来，往后走，拉出水，又是一尾大的。别发力，别发力。哎，趁他没反应过来，把他拉出水，呛2口水。亮个相吧，小宝贝儿。哇，又是青鱼哦！出水就别再下去了，起来！来，大哥看一下能不能抄它，不着急啊，不着急。来，抄，漂亮！来，大哥，你看这条怎么样？哇，不错啊，美女。嘿嘿，那我是专业的嘛，大哥。其实还是你窝子打得好，要不然我也没法钓那么多鱼呀。嘿嘿。够了，今天3条够了。啊，不钓了？不钓啦，去我家打火锅啦。这不好吧？一起去嘛，没事的。啊，这样啊？是啊，没事的，没事。那行，咱们去抬鱼吧，大哥。好，我2个去抬鱼。好，走。来，去我家。美女，今天谢谢你哦。不是的话，我没办法交差哦。没事，大哥，以后你有需要带钓的话，你记得还找我哈。行啊，来喝一下我这个酒，明天不会头痛。哦，行，谢谢大哥。来，大哥，祝你年年有余，天天暴富。大家一样。好，干杯！干杯。